今天我做了空心麻团，豆沙馅的，外皮酥脆，里面软糯香甜，特别的香。200克糯米粉加2克泡打粉，40克白糖，用140克温水化开，倒入糯米粉中，揉成面团，密封醒面15分钟。醒好的面分成小面剂，取一个面剂，摁成边缘薄、中间厚的圆饼，放上豆沙馅，虎口收拢，收紧剂口。再用掌心搓一搓，把它搓圆，然后先蘸上一层水，再蘸上一层芝麻，用掌心再次团一团，防止芝麻脱落。全部做好，油温微热，开始下锅炸。一定要用小火，用铲子轻轻推动，大约3-4分钟之后，麻团开始飘起来，用漏勺不停地盘它，炸至表面金黄，芝麻微微变色，就可以捞出来了。个个都是大空心儿，外皮酥脆，里边软糯香甜，越嚼越香。喜欢这种口味的，你也动手试试吧。